这个世界发霉。这个世界发霉，我们像孢子散落，道路像菌丝蔓延，我们走着走着迷了路，迷路尽头又是抵达终点，终点却总让人困惑。这里没有意义，没有诗，只会呼吸，算不上生活。爱情则在遥远的绿色国度，那里没有枯槁的你和我。